好了，各位，我们今天回到那个火山的女儿，继续回溯，看一下哦。13岁，这个还是这个？这个好。哦，你在看什么菇？哎，等等，这是上次哎，那我上次是不是白点了？各位，我上次白点了，好吧，可恶，好吧，我看一下这个好了。我的朋友要是知道我在酒厂工作，肯定羡慕死。来信，亲爱的梦娜，现在在浴场工作时，突然就想到了，送你点小礼物吧，寄托了我对你的思念。不要让我主动说这种话，你都来找我。赢得屡试芳心。谢谢你的礼物，很意外，但好开心。让我考虑一下这个。能遇上你真的太幸福，我想亲口跟你说，我太会写字，幸福是我是新学的，为了写给你，我非常幸福。宫廷诗卷已久，你很厉害，我不打算跟他在一起。我看一下啊，黄昏假日浴场招工中，如果你才貌双全，又需要一份丰厚的工钱，黄昏浴场能实现你的梦想，让我们彼此需要。然后格温妮斯公主的成年礼隆重举行，她现在才成年哦，所以她几岁啊？因为每个国家的成年不一样，成年年纪不一样。身为皇血唯一继承者，格温妮斯公主自出生便被委以重任，她从未辜负任何人的期待。她是我见过最有能力的一名皇血公主。这几年她的才能和美貌都愈加丰富。我相信格温妮斯公主会带领火山国人民走向更好的生活。野马湖之所以出名，就是野马郡的地马。野马湖之所以如此命名，就是因为它附近有许多野生马栖息，就是捕马者是会操寻身体强壮，可以捕到极其稀有的马。好哦，对他，我对他跟上次一样。然后情书，我爱你，所以别无相信。附上我最喜爱的小饼干，谢谢啊。然后我可以选达成度，我看一下音乐课程，你们全都做得很好，这样一步步走下去，你会越来越优秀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同志的协会长，马上在100，格温妮斯好感加5，谢谢公主殿下。所以我这个过了我过了，我不用达到100哦。我真的太久没玩了，我真的太久没玩了啦。然后这个更难，我先把基础按掉。聊天，然后不要和男生走太近，对，男生很奇怪嘛，爸爸，对他们超奇怪的啊。然后谈心，你听我说啊，勇者大人啊。然后床，把我体力加回来。家庭餐厅，我等那个再去，我等要补这个再去补行动力。虽然广场，我看一下我的任务。浴场工作，我先来浴场。然后我看一下啊，我现在有办法演戏吗？这个不行。我可以耶，可是我魅力太低了，但我体魄适合。可是我要刷新啊，可是我怕我一刷我就那个就不行。挖吗？算了，先参演。光荣网追，平静。我现在只想一个人静静待着。这个完美表现，愤怒。这两个感觉可以耶。我要做我自己，而不是人们口中那个圣人。希望。他经历我曾注视的日出之时，慢慢渗出新的太阳。刚刚在看介绍，看太快了。我是你的粉丝，梦到小树。不错哎，2个 A 2个 C， 谢谢你的花，我会继续努力。按负责家务，确认经验增加。我这样还可以吗？羡慕了，这个不行。对我幸好我刚没有划掉啊，各位。然后来浴场打工，清洁女工，确认。他则促销，我要学生制服吗？算了。那我看一下啊，我跟他们哈一下。这一熙熙攘攘的人群让我感到非常有分化的动力，可是他们走得太匆忙，不得不让我练习更快速、不会致人技巧。没事，那个也好练。最近的布料好像不太够了。聊天，我总希望是进不了的货，这是烦恼。那你是怎么当上这个的？我是下会写小说哦。对，他有讲过。广场上每天都很热闹。Hello，我喜欢看路人来来去去的样子。
我在这里买的东西，我在那里买的东西，然后请教，我就给你跟丽贝卡还有那个格温尼斯，我也学过管理浴场的方法。然后其他人我就聊天就好了。每个不同材质有不同特点，每个应该都有适合自己的武器。然后我先去野马湖。我是不是有个东西要提交社交？对，我要提交社交。还是我刚打嗝，所以我声音有点怪了。我收成了。然后我记得格温你是喜欢花我这都培育花好了。然后妮娜在这，你也来湖边散心聊天。湖边的风景还是很漂亮，在这边心情都平静不少。好像很少在餐厅以外的地方见到莫娜提，因为餐厅总是很忙。最近好不容易抽个空偷个懒。是莫娜姐姐的手艺太好，吸引太多客人。谢谢你，明明都是夸赞的话，从莫娜嘴里说出来格外动听。然后我有东西可以烹饪，行动力加，先吃啊，吃下去，好香啊！下次研究料理的时候，我也加上。然后就是仙人萝卜团子，可以梦见仙人的团子。加什么？好啊，吃下去。然后对一下。然后哈克特刚从训练场头跑出来，不去要被训。那你出来干嘛？哈克特不是士兵吗？只是没定你去训练。我偶尔有训练任务，但不是特别定编制士兵，我脸上没那么严格。虽然你可能不信，我在军队里的职位还挺高的。咦，感觉好神秘。你是不是走后门？说。哈哈，我也很喜欢小动物聊天。经常可以看到成堆的鸭子，肉乎乎的，真想烤来吃。对，鸭最棒。今天刚刻完剩下一半的烤鸭，不是剩下一半啊，说起来应该剩1/4。Hello， 夏天阳光真是不错。聊天。你问我在石上画的这是占卜图。我很喜欢占卜的。今天适合来餐厅也是我占卜出来的。好厉害！不过来餐厅这种事也需要占卜吗？当然，其实旨意无处不在。梦娜，你在笑吗？感觉又是认识了你那一点。吃，然后再吃个，加一下心情。每天都在想这里吃便秘，但同时还要保持身材，这是令人烦恼。有没有吃不胖的招数？现在可能有，这个时代我不知道。爱情总是充满了各种甜美的意象，这是为什么人们那么钟情于它？聊天，嫉妒的人生爱生谎言，嫉妒的人爱生谎言，有没有？好像在说你是谁？我看一下废弃中央广场也去过，游泳森林废弃港口，四处找人聊天啦。好晒，我感觉离开家门口就已经是极限。对，我同意姐妹。我是时效中的领主。聊天，布莱恩领主关于他领土上的美丽，这是和蔼可亲的人。然后你是艾普酱，我最近没有打折活动哦。吟游诗人，你好，美的女士，我很高兴在这片海湾相遇。我第一次来到火山国，我之前没有这样近距离看过火山，太过壮观了。真羡慕你们，每天都能眺望这片美丽的风景。然后游泳森林，然后本身今天来这里嘛，有什么吸引人聊天？是我总觉得森林有什么非常吸引人的东西。本身现在为什么有这种感觉？或许因为它外表的神秘感，又或是有某种特殊物质在吸引你。每次来到这，我都有强烈的绘画冲动。说到这个啊，我去皇家画廊，本身现在这是了不起的艺术家，但为什么没有几张森林的画呢？经常在这边见到。或许是我知道自己的画笔无法画出森林的神韵吧，我总是难以画出森林的全貌。好了，我要去见公主了，我身后这一堆花。你是上爱某学院的学生吧？校长前阵子的讲话你应该也听说了，很爆炸的学说对吧？这一堆人可以分享，我可真是憋坏了。所以他说了什么？有什么事吗？有，但是没事的话早点回去，今天没什么多的任务。还是说你要跟我聊天？好啊，我都可以，好，没问题。请教，我比较喜欢这游泳讲过，有什么事？这种好，我这一堆花，野花、玫瑰、金兰花，玫瑰好像太快了。这个评估一般。他要什么？他是不是想要高级香水？破产都会买给你，我亲爱的。太快了，太快了。都朋友都还不是，就是想要讲人家亲爱的。
好了，我看一下我的任务是什么。日常工作，然后参加舞会，感觉我魅力超低嘞！参加舞会感觉就是那个浪费那个。这个好了，我继续打工。魅力有个低。等一下，我剩2点，我有面包吗？哦，行，手工米干。可是我现在去不了舞会，演员也去不了，日常也是。但是他3点我在哪里干嘛？读书吗？哦，算了，我跟爸爸玩游戏。爸爸来演员好不好？我同意了。好，来上课。我看一下哦，赢得女士芳心，为什么会在这里？等，我看一下我的任务。参与上舞会是要列入日常。好，我是不是还有个想象？对，我感情会想象。那我培育感情想象。哦，这个啊，然后我把这个培养完。音乐识别吗？有没有更快的？赢得女士芳心。这个，反正他大概上2堂课就没了。这本书的内容还真是夸张。莫娜突然觉得自己能看见更多东西。瑞秋教授把我们带到学校文室，这里开放着506色珍稀花朵。现在实践作业用素描或水彩的方式写实画，智力加10，然后绘画入门结束了。莫娜今天充满干劲。莫娜读完不感叹有各式各样的人。本月圣埃尔摩学院集中了组织义工活动，今天的内容是帮助修道院的孩子。义工活动对骑士的道德素养非常重要，这也是我们骑士学院的一项传统。新生们第一次参加活动，对义工的内容还不太熟悉吧？正好有几回校参加义工的学长姐姐，你们可以跟他们合作。原来有这样的环节啊！和莫娜哦，莫娜也是，谁是泽？算了，我选莫娜。不懂就问我。慢慢的完成义工活动。是不是要离教授更进一步？大概吧。哦，3封来信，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你对回山国诸多贡献，当然是以我个人赞啦。只要你送了，格你是女王的意思便是圣人。今天把好好的奶酪端上桌子，突然想起，听着你吃东西的时候，你食物都会变得很香。作为姐姐的我感觉很幸福，真抱歉，我不常写字，所以有一些变化，但也想以写信的方式问候你。跟他有更多交流，然后他是本身不知道你打开这封信的时候是什么时候了。向你道早安。现在其实你总在我画画的时候过来和我聊天，这是我心中的你大抵存在于我的幻想，但如果不曾遇见你本身，那美好的幻想不存在。都给我书早安。好敷衍。好呀，我想问爸爸一个问题，在这些颜色里，你最喜欢哪个颜色呢？白色。好，原来是这样啊。有什么事吗？没有啦，我只是好奇一下。哦，他又有心事来吧，聊一下。啊？爸爸，和我说一些妈妈的事吧。果然，梦娜也会好奇妈妈的事。你让他妈妈是一个很严肃的学者，有点凶凶的，不过他什么都知道，我认为他很厉害。所以我的妈妈是怎么样的人？这个问题对爸爸有点难，因为和你妈妈在一起的每一天我都觉得开心，所以应该妈妈是一个快乐的天使，而且她是我见过这个世界上最纯洁的人，我常常能感到她身上有种灵魂的力量。哦，那我也爱上妈妈了。那么爸爸是为什么会和妈妈在一起？对于喜欢的人，爱情是怎样产生的？爱情是想要变成小狗，爱情是一见钟情，爱情是为了守护对方而无所不能，爱情是宇宙间的命中注定。这个爸爸确实很爱妈妈呢。虽然妈妈不在了，但只要我还拥有和她在一起的快乐回忆，就算独自一人，爸爸高高兴兴过完这辈子也是绰绰有余。这不是还有我吗？还有宝贵的孟娜，所以我很幸运。孟娜若有所思的点点头。经过和爸爸的一番谈心，孟娜的体魄增加，力量增加一点。又有情书。对方很那个好，我看一下，静静夜夜，然后胜者风度，甜言蜜语，约会需要的好感度降为认识。
看一下挑战这个好了，我想要解锁这个。看一下床，然后聊天，要更加淑女，不能说脏话，鼓励他。爸爸也很棒。然后谈心，要成为像爸爸一样厉害的棋赛要修炼。睡个觉，然后我看一下啊，天赋类，我要情感，然后参加舞会，我参加不了啦。我一次一个来，一次一个，各位一次一个。甄选，好，上。可恶，我忘了看。光荣王妃，我的梦想不再被我的身份束缚。愤怒，他们从来就只是自私，知道剑谱弱者上家权。希望别为让所有迷惘在黑夜期。这比上次高哎，赞啦！好，我看一下啊，你在日常工作等级要3。等等，我现在体力不够。我有面包吗？没有，我有块饼干，感谢。然后来都来了，跟他们哈聊。你穿这颜色真是好看。聊天，现在这样漂亮的女孩子啊，穿什么都应该是好看。哦，谢谢，请教。写小，他会写小说。然后玛丽，这样炎热的天气，满身都是汗水，最适合用温水泡澡洗发。聊天，夏天就想一直泡在池子里。然后请教，对，他讲过，我每次过来就忍不住想去浴场按摩。他的按摩师手法相当精妙，无论是拉伸还是捶打，都相当用力。我可不爱往我肩上做装饰，这本来就要剑本来的样子。聊天，多余的装饰只会增加剑的重量，这我同意啦。然后我的花还没好呢。聊天，平时总在野马湖旁写生那位乘法画家今天不在，好喜欢他的画。从很久没看到有人把自然光线描绘的栩栩如生。我的生命也受到了洗。休息，刚休息完吗？这个是偷懒，对吧？威的鱼应该没有我那么多烦恼吧？可惜事太多了。不过人类倒是很擅长处理这些事。聊天，哈克特有烦恼，完全看不出来的。或许我已经到了那种轻松掩盖自己烦恼的水准。这方面我可是相当有自信。突然想养一只狗，好啊，你去养啊！我可是很喜欢小狗，但是有了狗起个什么名字好？扮演线，飞机港口，先去飞机港口。然后走位，你好，来吹吹风。聊天，在你身边，海风变得更加香甜。然后小说家，我突然想起我的妻子，她有时会一遍又一遍的说出重复的论调，像是你剩下的这些食物是留着当宵夜吗？我听得耳朵都快起茧了，但这也是我爱她的地方。我有时看到她犹如重复运转毫无变化的机器，我也是。我将来这边买一锅艺术品，运气好的话可以掏到瓶能亲眼移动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都来看看。这里不是废弃了吗？刚靠着能掏到不少东洋乐器，或是西方的陶器、锈矿物。有一些外来矿物可以调出金色的色彩，可惜不是每次都能遇上。这种矿物制作的颜料会有不同吗？有些颜料能从矿物中提出，它们抵抗时间的能力也和母矿有不同，而有强有弱。比如有一种蓝色，经久不衰，常被用来签署重要文件。本身先生真是知识广泛。好了，我看一下我的山崖边的风景还是一如璀璨。聊天，看来你也会来这边散心。这里风景很美，每个人都会嘲讽你。这边很恐怖是啊，这里很美。你在看远处的山脉吗？对，我在看火山。传说那里是火山女神的居所。莫娜，你想过吗？我们为什么会诞生在这边临近火山土地？我想一定有特殊的意义。我要找到它。未来的某一天，答案会从我的占卜中浮现神秘。然后炼金术师，你好，我在附近收集炼金材料。当然不是我亲自相框，看我是身体好像干体力活的，我是想找一些商贩来收购。领主，有空的话分类一下这些文件。没问题。你看到这些文件了吗？按重要等级地区进行出分类。重要等级如何判定？新案紧急程度，拖着会造成不良后果优先放。
其次是涉及的地点、人员、资产广泛。哇，好复杂。请教，你有读过一些帝王学书吗？虽然你对实际操作作用不大，但领导者的思维方式值得学习。然后送你礼物，看一下，送玫瑰。我一般不收私人送我生日礼物。哦，他今天是他生日。约会关系老朋友，好吧，还没有。看一下，我吃过，还没吃过。那加5，然后再吃一个，心情越高越好啊。那我看一下啊，增加舞会戏剧，我去浴场。美丽私人女佣，清洁，我这个可以，我可以当那个茶账工，这可难不倒我。今天的好复杂。看一下，我现在剩5点，我可以赢这个1我。魅力加2，赞啊！我是不是要去花园啊？对，我好像刚好可以去花园换件衣服。大家好，我想要调一下声音。好了，我调好声音了。看一下哦，我现在剩5点了。对，我说我要换衣服去那个熟女的洋装。好漂亮，好可爱的衣服。我都不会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来吧。男人、女人，这是我选男人。新面孔，你想跟我聊什么？啊，赞啦！对方的气势比我还低。那聊什么话题？野生灵感，2颗星，礼物赠许，约会经历，这个。我不喜欢约会。哦天！可心礼物的选择，决定这首歌是各样的研究，会上一块的聊天，赞啦！差点以为又要隔了。好，衣服换回来。看一下哦，想象或情感，这个我先弄完，反正都快结束了。哦，好多书哦。音乐视谱，这是肖像画基础。这个好，能够加那个，刚好把时间安排完。要是可以不上学，天天躺在家看书，那感觉自己了解作者的意思了。这本书藏了不少的东西，那一口气看到晚上。今天来教木娜缝纫吧。一件衣服是由多个部分组成，给你看最简单的一件上衣的设计图，这是洋装吧？哦，原来袖子要裁切成这个形状，和平时看到的完全不一样。毕竟设计图是展开的样子，接口部分还要留上足够的缝纫空间。原来如此，是要把自己几个地方缝起来，对吧？我来教你怎么走线吧。像这样的针头多拐几下，注意两层之间保持位置整齐。不过对于一个高级设计师来说，设计时尚才是最重要的。多多收集各式各样的衣服设计稿，经常去看时装表演，和一些优秀的设计师沟通，这是不可或缺的。是这样啊，我感觉学到了不少。袖子缝完了哦，请伊贝卡老板检查。还算是工整，看来莫娜还有这方面的天赋。莫娜看了一些其余内容，表示也不是不能不理解书上的事。哦，可恶，我心理值太低了。我刚不是补过，我刚补到95哎。今天伟大的勇者帝国之盾、人民土地以及日月星辰的守护者阿斯贝尔骑士已经离开我们了。失去帝国之盾的悲伤永久明显，你将永远铭记阿尔卑斯骑士对帝国结束的贡献，你将必永远忠诚于阿斯贝尔骑士守护我的土地。今日我们只为哀悼与祝福，愿他的英灵始终在天国将我们庇佑。阿斯贝尔这个名字将永远留在我们这个时代，你将被永远后世流传。风打到的地方将有他的传说。请这份勇气将我们代代相传。阿斯贝尔骑士，请你安息吧。伟大的勇者阿斯贝尔骑士，他为盟欧研究做出的贡献无可替代。他的攻击赋用每位未来的战士，再次以千千万万次感激他做出的贡献。无论生与死，他是永远是最强的战士。人的死亡真的沉重的事。毕竟他们的愿望都寄托在了活着的人身上。总是停滞不前，我也会很困扰。今天的太阳格外大，
顶着这个太阳出门需要很强的意志力。比波加20。哦 ，Hello， 嗨，约翰先生，早上好。早上好，莫娜小姐。请问梦娜在不在家啊？叫梦娜。梦娜姐姐，到底有什么事啊？樱桃园的樱桃成熟，我刚摘完回来，打算在餐厅做新口味的樱桃蛋糕。刚好路过你家，就想邀请你一块过来吃。哇哦，樱桃蛋糕啊，好久没吃了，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知道吗？雷贝莎大人打败了峡谷里的喷喷鸟人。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昨天我听爸爸说，其实昨天晚上还举行了酒会来着。雷贝莎大人也会喝酒吗？他可会喝了，一口气喝掉5瓶都不会醉。哈，雷贝莎大人做什么都是最强的。这群小毛孩，雷贝莎也是一个20几岁的小姑娘，觉得跟什么大英雄一样。我觉得他挺帅的，我也是雷贝莎小姐这个啦。什么？原来你也喜欢那家伙吗？对不起，我是因为最近妮娜迷上雷贝莎，心里很嫉妒。知道吧？雷贝莎被汉德家族的老爷子收了养，现在是执掌领主执掌大权。原来雷贝莎小姐不是汉德家族的吗？她原本是阿斯贝尔的，不觉得她是和阿斯贝尔很像吗？有用一样的武器，都很爱喝酒之类的。还真是。不该怎么说，他当然是很了不起，战斗又强，个性又帅，大家都喜欢他。我还以为我才是你和妮娜唯一的弟弟。莫娜姐姐，我也没有很难过啦，只是最近每天都在唠叨雷贝莎，只是有点嫉妒。可是雷贝莎小姐再怎么厉害，也没办法像莫娜一样做出好吃的菜。莫娜姐姐在厨艺领域赢天下，不需要嫉妒任何人。会做饭哪算什么优点？这优点很棒，好不好？怎么会呢？也是很了不起的优点啊！一直是勇者阿斯贝尔要吃饭才能活下来，美味的食物可以带给人的力量是很强大的。而且莫娜姐姐一个人将那么大的餐厅运转井井有条，这可不是有简单的能力。对了，莫娜姐姐还很会和人打交道，把每个客人的心情都照顾得很好。遇到不讲理的客人，还会很帅的教训回去。不但会有这么好，还有吗？莫娜姐姐非常漂亮，身材也非常好。莫娜真诚实呢，让我揉揉你的小脑袋。莫娜姐姐一下就来精神了，真好。谢谢你，莫娜，我又自信起来了。你和妮娜也是我最可爱的妹妹哦。我回来喽。早哦，今天也是大晴天呢。我看一下，我刚刚还要收洗。人家不是很擅长梳洗，要是你记书的话，要认真看。好啊，雷贝塔真的是真的人，是吧？早上好，女士，这是你的礼物，不是你为什么女士的重复那么多次？谢谢你的礼物。住在我心里的梦娜，我现在想去海边看，不过这就在想，如果你能一起看就好。母亲总要我成为一名成熟的女性，要这样依赖着你不太好。有空就会一起去海边散心。报纸，遗忘森林不太平。近日，皇家骑士团于北部地区发布了新的警戒通知，公民们不要贸然前往遗忘森林，那比你想象的更加危险。花园警处的花园舞会，上次奥利兹花园举办的花园舞会，共邀请到10位有名的贵族前来参加，令人目不暇接。花园舞会永远欢迎所有端上身下行李来参加。剧院热招明天的主角，更多的新鲜血液是民众一起支付。我们需要能有更多才华一样的平民才得到机会。在广场饰演吧，我们要的就是数一数二的独特魅力，毕竟你就是下一段美丽传说。我一直都有在去啊，然后情绪，我爱你，就像鱼儿爱虎，就像小草想春天。好了，我真的没有加心情。有，加好加满，然后聊天，害怕的事，不要脸嗨，害怕的事，我喜欢软乎乎的虫子，现在就是这一点好。对，我也讨厌虫子，然后谈心，我非常喜欢爸爸，然后把体力加回来。那我看一下哦，对，我要去日常，然后舞会，还有演出。看一下啊，准备找李贝卡。广告商马上就要举办小鸟，我们剧院最近也在排演一些儿童看的话剧，可惜道具师和服装师的人手大家每天都忙到很晚了。正好聊天，要来看刚出炉的夏季搭配集。有没有新的衣服？没有。请教。对，他会写小说。我最近听教会的人说，有一批新的地下教组织，那下个月就在小鸟节上大肆宣传，真是疯狂。
马上就是小鸟聊天。以前小鸟姐见过，还有你的父亲。请教哦，断你的方法，来我的浴场工作一下如何？好啊，没问题。在这等我先跟他聊完。这剑都是我打的，质量学放弃。对那美霸的武器，我不能说出他们的来龙去脉。清洁茶上工薪水比较高。哦，进贵族浴场的人数是7人，夏天入场90积分，上面上的4930，这个哦，讨厌，我应该按计算机，数字太大了，我脑袋转不过来啊。看一下啊、哦，好像没写，我没写啊，我没体育。哦，这个可以。七叶风流，吸引就是精神旺盛的能量提供。对于将不同男人染上不同颜色，表达愤怒。最艰难的是，将用我的刀劈向你卑劣。平静，我的人生只想，这样，我看不出有什么。我对你的思念如同那滔滔不绝的江水。哦，赞啦！小小年纪就要这样出色的，为什么黑暗加护真是不能爽？谢谢前辈的夸奖，我会努力。爱慕者加持，不是为什么我的那个会加啦？我黑暗会加，要收获。对，这样收获那么多，这不是食物，这是花啊。艾格尼斯是不是喜欢花？朋友，按错。爸，格温尼斯啊，不是艾格尼斯，他喜欢玩我。中了 key， 画家，那位乘法画家实在画太好，我觉得没有必要再画画。没有天赋的人只需要养在太阳星上。天气好的时候只想在树荫下发呆、聊天。果然夏天的室外只有树荫下待的舒服。本身先生是不是穿的有点多？好像有点厚，不过我已经习惯穿这件外套。我也是，不是每个人都喜欢穿的很少。真的热的天气，你穿再少也是会流汗。我也觉得树墩子是不错的休息地，也很适合躺下来，透过树荫看天空。你的父亲身体还好吧？大概啦。好久没见到你父亲，希望他还健康未放弃，替我向他问声好。然后去家庭餐厅吃个饱。你在这餐厅待久了，看你吃的开心，我会满足。这个月就是小鸟聊天。对了，妈妈之前参加过小鸟。是哦，我每天都会跟爸爸去。这样啊，还跟你连线了。米娜的父亲，你们还是谈个轻松一点话题吧。对，你爸去哪了？父亲怀了查尔斯先生的孩子，时间可真快。只要下一年小鸟节，我就能带我的孩子去。真希望那一天赶快来。你们结婚了对吧？小男孩，下个月就是小鸟节，我也会参加。虽然你看起来比我大很多，但我也不会输给你。好啊，就让莫纳骑士接受你的挑战。格里克，最近窗户的风是从海上来的吗？聊天。不过劳累的白天往往带来好。确实啊，我听过一个老师说，就是你如果晚上睡不着，有一个几率是你白天太不够累。你需要魔界清水吗？不要。这是我卖最便宜的商品，哪有？港口总是买到很多新鲜食材。聊天，我总是喜欢来港口，对，看见各式各样挺好的商贩。妈妈姐姐应该很会挑食材吧？应该是拿手，毕竟食材可是直接到菜肴的口感，另外会砍价也是很重要的。完全想象不出莫娜姐姐砍价一样，可是我的砍价本领，也是精神一天我会做更好。Hello， 只要我心中还有成为骑射之意，我就不会被打倒。那你是要吃苹果吗？不要，不用了，谢谢。Hello， 今天比网上还要热上许多，希望不要引发山火了。我小的时候自己烧过一片，毁了不少生地，真是可惜。哦，你好可爱，有兴趣让我成为你粉丝应援团的一员吗？很努力。你对广场的剧院怎么看？聊天，广场的剧院算是我们重要的一个文化宣传。很多国外的游客也会慕名去观看演出。经常如此，我从小就在那边看演出了，旁边经常坐有其他国家的人。好了，我看一下比较。对，帝王学的书我们看过，是很松，勿忘我。以后也会忘记我了，对吧？可以跟他约会吗？讨厌，不行，太快了，太快了。
我看一下啊，日常工作，然后舞会、日剧。等等，我看一下啊，太快了。日常工作，哦，舞会，我去舞会好了。但是等等，我那剩下3点我要怎么处理？这可以吗？那我剩下2点要怎么处理啊？那这个我剩下1点我要怎么处理？算了，去查账工啦。好，剩下1点我回家，我认命。这肯定是我。好，我看一下哦。广场饮水处理研究啊。哦，这个100。女生哦，他们给我超多书了耶。看一下问候的礼仪加情感。好，会肖像画基础。又读完1本书。饮水机的内到底为什么？好，今天是丽贝卡的服装设计课。那么丽贝卡今天想教什么呢？首先，第一步也是最重要的一步，找你的灵感。无论灵感来源是一种特殊的面料，还是你喜欢的视觉作品，只要能让你感到兴奋，就马上将它画下来。原来如此，接下来是要挑选面料吗？没错，考虑到面料的弹性、光滑还是粗糙，一定要和设计理念相吻合。此外，像是贵族常见的纽扣、蕾丝、珠宝、绣花，也可以纳入考虑范围。现在考虑衣服的颜色和图案，可以在脑海中想象一个穿着这件衣服的人。那我就想象我自己。考虑一下你穿这件衣服的用途和偏好，就能决定很多细节上的设计咯。那么来大胆想象一下。绘画基础。今天召集各位来此，主要是为了宣布学院的一项魔物研究取得突破性进展。近年来，魔物又开始频繁活动，想必大家也清楚这些研究的重要性。有请接下来负责该项目的布朗教授公布研究进展。这次挖掘地点在遗忘森林西南部的希斯罗特地区。希斯罗特是一座建于公元前的古城，1000年前被传说中的恶魔占领，但是老国王竭尽全力掩挡研究家，不得不将王路迁到了现在的火山附近。如今的希斯罗特已经成了魔兽的老巢。在正式门开辟道路后，我们在遗迹中找到了许多古老滚圈，这些卷轴受到风化影响。我们耗时数月，一直解读出部分内容，均与退化有关。退化什么意思？众所皆知，火山女神创造了最早的生物神，飞鸟、花朵、昆虫。在主流的传说版本中，火山女神的后代皆创造了各种生物，其中包括我们人类。但学术界已经有诸多证据表示，这些所有生物都是由少数共同组成，经过长时间自然选择后演化而成。我们人类同理也是由不同生物演化而成，所以在我们之前还有许多不同的人类种族。只要经过特定选择过程，就能让每个人退化成本源种。退化程度与污染程度有关。更不幸的是，这样的退化过程已经开始。据我收集报告，已经有几起发生在动物身上的案例。大退化，我们会变成恐龙吗？我相信火山女神不会让这些发生。如果是真的，我们就当恐龙朋友。事情好像变得更复杂了。深入了解还是学到不少。这学期我慢慢完成8门课，妈这段时间表现挺不错，但我也就放弃。这好像是小姐送给你的东西呢，好可爱的格子，真体贴，我要好好珍藏起来。慢情感加塞，门口有人哦，不让我存档。你看叔叔好，你好你啊，不知道在家吗？我现在存档，我之后要回到原本的地方，那我就说不在家。他应该还会回来对吧？小鸟节快乐，爸爸！小鸟节快乐，妈妈。好了，存档，他应该还会再回来的，拜拜吧。